陈代表，请发言。主席、乡长、秘书、乡公所各科室同仁主管，大家好。本席针对今年县运的议题，请乡长回答，请主席阐释。请乡长回答。首先，本席感谢乡长以及民政科科长及2位村长在今年的运动会全程参与与提供协助，不论是住宿安排以及车辆调度，对选手生活照顾有加，本席给予正面的肯定。但本席认为还是有进步的空间，以下问题请乡长回答。第一点，对于今年的县运动会代表东引选手参加比赛，乡长有没有什么建议和需要改进的地方？请乡长回答。我们2年一次的运动会啊，在我当乡长第一年度，为了争取好的成绩，请了部队去打，在代表会的建议下，我们从第二年到现在为止，我们都包括都不请佣兵的，通通都请我们在地的服役的子弟，还有我们乡亲来共同参与，也达到强身强国的目的。那等于因为本身我们东引这个目前来讲这个一个慢垒另外一个篮球还有那个羽球这几项在东引来讲，目前来讲推广的是一般普遍性的，尤其是羽球今年的成绩跟上一届的成绩都非常的好。那我在想，后续包括我们篮球，我们今年也用了敦亲睦邻的钱买了一个篮球架那也希望除了我们东引我们的这个百姓之外，学生之外，也希望部队也共同来参与这些活动。那我本身也喜欢运动因为这几年在这个地方也举办了很多类似这种球技活动。像我们只要跟军方共同的来比赛，可以促进军民之间的情谊那这个团队的精神我在想后续我们明年我们也会陆续办这些活动，包括纪念杯的篮球赛还有游泳池这个我们在国军这个也非常重视游泳那今年等于我们消防局这边也在我们这边这个让我们的乡亲也参加义消的那个救生的训练，也在东引。那慢垒的活动我们会持续的逐年办个2次到3次。那羽球赛我们也会从卫生局那边争取一些经费来办这个东西。本身运动是好的那这几年我们乡亲在夏天的时候在我们的体育场散步的跑步的尤其是像那个早上的风气都很好，这样我们的指挥官也非常喜欢运动。我们明年会持续办理也希望代表会这边可以多多的支持。好，谢谢乡长的回答。向请坐，请民政科科长回答，请主席阐释。民政科长回答。请科长在会议结束后提供今年县运动会使用的经费明细一份，请问科长没问题？没有问题。好，请科长现在先口头报告今年县运动会这部分的使用奖金的部分。大家好。今年我们县运的经费包含乡内运动的经费，一共编列是30万元。那乡的里面垒球比赛花掉5万元，另外还剩下25万，就当那个县运来用。那最主要25万的里面，服装的采购，县运参加服装采购花掉16万元，另外那个比赛选手的交通费用将近2万块，另外选手的误餐费用，因为他那个县运给的餐费不够用，另外这些餐费8000多块。另外选手奖励金部分就是得到金牌、银牌、铜牌这些
花掉17000元。另外就是最后一项就是与球队跟踢调队回到东营以后，一个庆功的餐宴14000多元。那总经费花掉是219114元，那25万里面还剩余3万多元。好，再请问一下科长，请问是否已经有明文的规定，就是比赛选手成绩获得优异的奖金部分？优异奖金部分哈，我们是承办单位依照我们经费的状况，另外参赛选手的比例，签后那个香港合并完以后的话。有明文的规定了吗？没有明文规定，我们依照自己的财力状况来签办。好，请问一下科长，那个往年我们东营乡的代表服上面都有绣东营乡代表队的字样，为什么今年没有？请科长回答。那个代表队的服装就是外套的部分哈，因为我们像我参加县运10几20届了哈，以前都有绣东营乡代表队，后面5个大字、6个大字，后来几届以后，大家的共识认为说绣了几个字哈，就参加县运几天之后，后面就不好，大家就都不想穿了，有的时候还得把它割掉。所以像其他各乡很多几乎都没有绣字，都没有绣的代表，因为就一个县那么小，大家都随便大家都知道。那这一次为什么到开幕典礼前才发配那个代表服的动作？请科长说明一下。因为这次我们代表队成立的时候，也是成立的时间，就是要参加项目的时候比较晚才那个确定，然后到时候那个服装又上网发包，所以到后面时间比较晚。好，谢谢科长回答。科长请坐。请乡长回答清楚这件事。乡长回答。请问乡长，为什么今年那个县运比赛结束后，唯有表现优异的羽球队在东营办庆功宴，而独漏了其他比赛的参加选手？那其他选手又作何感受？请乡长回答一下。谢谢陈代表的指教，我这边做个说明。我们的全部的东营乡的运动选手分为几大项的。第一个我们篮球的部分，因为我们有些这个像在台湾念书的，我们当地的大学小孩那个年轻人，那运动会一结束就要回到台湾去就学，所以我们在篮球整个系列比赛完以后，在南竿已经办过参会了，就在南竿就待这个部分第二个羽球的部分跟基调的部分，当时我是对基调的是非常抱歉因为举办的物资非常不方便，他们到那边吃的也吃得不好，所以羽球跟这个基调的部分，我们比赛完了以后，在东营也一并在场里面也办过让表示他们的辛劳为东营乡来争光。那慢垒的部分四乡舞蹈今年本来是所有的活动都不在东营的，我为这个事情就希望他们能够把慢垒甚至基调有一项拉到东营来。那么到东营来比赛，那我们也要尽个地主之谊。当时没有经费，请他们吃饭，就也请了阿嘉议员我们杨主席这边，还有我们慢垒协会这边，共同来，包括曹立伟这边也共同来筹措这个经费，请四乡舞蹈的慢垒在东营共同用餐。那个时候我们席开了6桌，所有的经费都是赞助来的。那这个我们平常有的时候像我们慢垒到南竿去比赛，南竿他们慢垒队也会请我们的慢垒，所以当时也没有钱的状况下，我们就请议员代表会主席包括慢垒协会还有我们乡公所这边我都找了他们来那包括酒厂的那个陈春敏经理也很支持所以我们到外面去筹了经费了以后这个来者是客嘛，有4乡舞蹈共同联谊茶会，在东营也席开6桌，
基本上我们这个活动通通都有，啊，都所有的队伍都有了，啊，没有遗漏掉的。好，谢谢乡长回答。本集有以下建议。